今天和两位姐妹来西贡码头走走，看看风景。早上出门的时候，天阴，想不到来到西贡已经是蓝天白云，天色晴朗。香港西贡被誉为是香港美丽的后花园，真的非常漂亮，很不错。我和朋友点了牛杂河粉，另一位朋友因为不吃牛，所以他点了杂肉河粉。在德隆前街有家文仔记餐厅，很多明星都在这里吃过饭，我们下次也来试试。今天因为已经吃过了，吃不下了。我们来到西贡的菜市场，看一下海鲜。
西贡码头附近也有不少船家在贩卖海鲜。